部林佳龙部长以及卫福部陈时中部长出席安心旅游记者会，一进场，交通部长林佳龙从头笑到尾，但在旁边的陈时中始终一号表情。部长应该是现在台湾国旅的最佳代言人，已经帮我们带动整个复苏的这个可以说气氛被林佳龙点名，陈时中低头看报告，两人没有明显互动。根据平面媒体报道，两人之前因为双铁解封与否，在媒体上不停隔空交火。上个月26号被苏贞昌邀请到行政院讨论，过程双方一度意见不合，激烈交锋。最后苏贞昌扮演公道伯，拍板遵循交通部规划，陈时中才退一步妥协，有了共识。双铁的政策其实大家的方向都是一致的，没有交锋只有沟通。我觉得我们政府我们内阁之间从来就不是一言堂，所以一定会有一个争论、辩论跟协调，然后形成一个政策出来。两人回答不同调，再度引发联想。不过因为这次的疫情，陈时中人气大增，还被蔡英文点名记得休假陪家人，还说这是总统的命令。但庄仁祥认为，陈时中还得负责卫福部的业务，无法说休假就休假。负责任的陈时中也因为支持度高，被点名是行政院副院长的热门人选。总统没有问我，没有问我这个事情。韩国瑜被罢免，民进党接下来的布局为何？各界关注。记者林彦如、陈嘉伦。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